You gotta live your life, you gotta treat you right, you gotta give into the crazy appetite. You gotta shake it up, you gotta hold it down, you gotta do all of the things that make you smile, redefine what it is that really makes you happy. Get excited, let your world be a world that you build with a smile. 1、2、3、4。橘色的日落涂抹在海平线，夜色慢慢摊开，露出星光点点。我听着耳机中记的音乐，从等你下课到书写的从前，哪怕汽水和你都是夏天感觉，着迷你眉间柔情似海的双眼，心动像风来了不知不觉，此刻是结局，叫你的出现。如果我还不停追，如果清醒是种罪，就把誓言带走，换承诺不悔。如果你就是一切，如果我就是绝对，如果清醒是种罪，就让爱去蔓延，成全每个夜。就是一切，如果我就是绝对，如果清醒是种罪，就让爱去蔓延，成全每个夜。我给你摁着点啊，稳住就是。对。好，来，准备，3、2、1。嘿，嘿，金箍棒，这像一只猴子跟假美猴王的决斗，2个金箍棒。哇！
打得太狠了，是不是下面压力很大，很可怕的下面？来，我跟你说，可怕的不是上面，是下面这个。感觉我头上你知道，来吧，继续了啊！太难了，我觉得。给推回来了，还能回去，还继续。太难了，这块。好，恭喜黄队胜出一局。我跟你玩嘛，老沙。你不行，你打我太狠了。我温柔一点，好不好？我们俩玩一把。好，玩一把。哎呀妈，站都站不住。Focus， 然后嘉尔和老双，你们弹一下自己的麦，补水吧啊。第二轮对抗蔡徐坤 VS 沙溢。别往后，咱得往前。我知道，这是对不对？咱得往前。咚他。咚他屁股。劈叉了。恭喜蔡徐坤胜出，蓝队1分。目前两队是1比1打平，决胜局嘉尔和凯哥。戴一下眼镜，你戴啊。好嘞。帅哥，好，来一个。啊，这什么招？不想呀！凯哥，哇，刺激了！我们都不要武器了，现在，哎，这样也好玩，来。喂，頭走啊！頭走呢邊我要走啊！走遠啲！凱哥！哇！他学击剑，他稳，下盘稳。谁学击剑的？嘉尔。冲了吗？还不冲啊？等一下。冲啊！我们赢了！黄队太强了！哪撞脸了？我撞了他这里，好像。没事吧？凯哥没事吧？这一轮依然是黄队获胜。来，我弹一下麦。在水里的消暑任务就已经结束了，来为大家公布一下最终结果。
最终是黄队2比1领先蓝队，所以蓝队要再获得1枚劳动勋章。接下来黄队需要派出1位成员，蓝队需要派出2位成员，总共的3位成员要完成的劳动任务是潜入水下10米，进行海底珊瑚移植。什么叫珊瑚移植？就在海底种珊瑚，移植珊瑚为鱼类等海洋生物的聚集、繁殖、生长提供了一个美丽的家，所以它是保护海洋非常有效的手段。我要去啊！我填一个好不好？填一下。然后其他不用劳动的人可以尽情享受海上的娱乐项目。Yes。另外，今天是我们 M7的福利日，所以无论是要去进行劳动的成员，还是要去体验海上娱乐项目的成员，都可以获得由 M7提供的海星小黄金送给大家。哇，谢谢。小黄星啊，好可爱。M7 5克蛋白，M7浓浓的，超好喝。我们 M7的5克蛋白酸奶也已经上市了，是它的一个高脚杯杯型，浓浓超美味，一起 M7。奔跑吧，M7！哇，什么味道？这真的是海的味道。海的味道，我知道。我们玩什么？啊，摩托艇我可以。哇，这是烧鱼。摩托艇太正宗了，给我们高龄的养生玩法。哇，香蕉船。我想玩这个。我要玩这个。那个很晕的那个。对啊。可以试一下香蕉船。香蕉船吧，我们先来，咱们穿一下救生衣。好，走吧。走了。哎，这个速度可以保持啊，就这样啊。为民贵族，这些野蛮人太 low， 太 low。走，过来！啊！过来！啊！什么玩意儿？美牛。你们就这么对待一个老人吗？完了，你们完了，真的。发生了什么？这个机位，请留下3位女士共同下水，美好的画面。我们是2个孩子的父亲和母亲，刚才我已经大义灭亲了。没事。我一转头羞了一脸。没。好伤心。没有人能翻到2腿。克隆。保护区。
一诺，来一场我们挺高兴的是吧？有没有节目要表演一下？我没有。有人欺负新人了。耶！是时候是年轻人的反击。来，抱住我的，这是什么姿势？抱住我的脚。好，这是什么意思？好，哎呦，我们从这边。等一下。完了。快走！哨声响起，我们比赛正式开始。有！相似的情况又是牛当先，而这时候已经落下马的竟然是我们坤。往后，我去，我来。现在陈非常的聪明，第一个椰子如果没有摘到的话，他现在就守在了椰子树下来保护树上还剩的2个椰子。上去，快上去！上！哎呦，这咋不是？哎呀！上不去！哎呦！我上不去了！哎，后面有人！哎，后面有人！坤非常的速度非常快！哎呀，坤，这也是付出了惨痛的战。蓝队现在也已经有一个椰子放在自己的筐里面，最后一个椰子大家都聚集在了一起。黄龄的那个铁刘海已经变成了铁门槛儿，很搞笑。你的头发帘还好吗？没事，This is fashion。Yeah。下一个，你里面的老汉背心露出来了。你白里身咋？哎呦我的妈呀！红队可以说已经是拿到这个赛点了，接下来看一下蓝队能不能逆转。能。蓝加油了！哨声响起，我们第3轮比赛正式开始。启程的身高在这个上面是可以直接跳一下就把椰子打下来。好，打下第一个。哇，还来一个脚力。结果踢了对方的半场啊！哇，貌美在这里已经完成了一个椰子投篮。这里有一颗呀！现在是椰子在祖儿的怀里，祖儿在 baby 的怀里。蓝队在第3轮终于是扳回了1城啊！现在第4局呢马上就要开始了，各位已经准备好了吗？第4轮比赛正式开始。大黑牛来了！哎呦，坤也来了。我们看到中间椰子树方面的局仍然是大黑牛和坤。好，漂亮！3个椰子都已经落入到水中。这边！又是一大力的手抛球，哇，下一个！哇哦，郭麒麟远投3分得分，把篮子拔了！哇哦，耶！这局可以说非常的精彩了。先是郭麒麟一个3分远投，再是李晨一个篮下扣篮，终结了这一场比赛。现在比赛已经到了关键的决胜局第5轮的比赛了。所以在这一轮谁获得了胜利呢？就获得了整个游戏胜利。来，各位已经准备好了吗？让他们的。美琪。喜欢唱歌。你这个不要太划水了。点燃我的梦想，生命在闪亮。
在1万吨的